明成化十三年，明朝的第八位皇帝明宪宗朱见深突发奇想，建立了一个全新的行政单位西厂。西厂全称叫做西集市场。我们知道明朝的特务机构始于明太祖朱元璋。明太祖朱元璋这个人疑心病太重，老是担心他手底下的这帮开国功臣们在底下整事儿，于是研究出了锦衣卫这个职务，由皇帝本人直接指挥，专门负责搞情报刺探、监视审问的工作。锦衣卫隶属于镇抚司，可以说是本朝开国以来最为老牌的特务机构。而且这锦衣卫也权力很大，因为他只对皇帝负责，属于是皇权特许，可以先斩后奏，先枪毙再调查，保证没有一个冤假错案。锦衣卫可以随便抓人，随便审问，随便处刑啊，包括死刑，而不用跟任何人打报告。什么督察院、刑部大理寺，虽然同为执法部门，但是权限和锦衣卫根本不能同日而语。因为锦衣卫执法所参考的根本不是大明律，而是皇家的司法，是法外执法。锦衣卫的权力已经很大了，成祖朱棣在位的时候呢，又搞出了个东厂。好家伙，东厂一出来，风头更胜锦衣卫。因为锦衣卫的领导叫做镇抚使，本质上来讲呢，也是属于官僚体系中的武官。但东厂有所不同，东厂的领导叫做厂公，而厂公都由内宫里的宦官担任。宦官和皇帝的关系更加亲密，皇帝更信任他们，所以他们的权力比锦衣卫还大。锦衣卫和东厂呢，作为特务机构，按理说已经足够皇帝使用。可到了宪宗朱见深在位的时候呢，他觉得还不够，还得加强管理。于是他又弄了个西厂。西厂的领导也是宦官，形式和东厂差不多，领导也是由宦官担任。唯一不同的是，西厂的权力比东厂还要高。这锦衣卫和东厂呀，主要负责政治环境层面的事儿，监视一下皇亲国戚呀，看一看宫里的皇子老不老实，查一查各地的藩王什么动向啊，了解一下百官们有没有在底下搞什么猫腻儿。其实这个范围就已经很广了，但是朱见深不满足。作为皇帝，他不仅仅想要对官场上发生的一切都了如指掌，他还想要对民间百姓的生活、社会上的风俗、地方上的风貌都做到心中有数。所以西厂不仅能监察百官，还能充分的渗透到民间。有观众可能问了，地方上有知县、有巡抚、有布政使、有按察使，还有兵卫道，还有定期下放的御史，这么多人加起来，还不把民间社会的变化研究的滚瓜烂熟的，何必非要再搞出个特务机构出来呢？这当然是有原因的，而且还是一个细思极恐的原因。公元1477年，时年是明宪宗成化十三年。这一年，京师紫禁城里有个叫做赵灵安的商人，家大业大，非常有钱。有一回出远门做生意，路上碰到一个独身女子，是模样非凡，长得那是柳叶弯眉，樱桃小口，身段婀娜，眼神妩媚。娴静时好比那浇花照水，行动又如那弱柳扶风，可以说姿色是相当的哇塞，很快就把赵灵安给吸引住了。赵灵安走上前去打听，单身妙龄没对象，他立刻托人说媒，把这姑娘娶回了京师的府里。然而赵灵安前脚把这姑娘敲锣打鼓的娶回家中，第二天一早，赵府上下竟然全部死光，赵灵安也死了，就连赵府中的家丁仆从、使唤婆子，甚至就连府里养活的牲畜，那也是一个不留，全都离奇死亡。昨日花轿迎新人，今日横祸降家门，红妆未褪破已散，悲风泣雨是泣孤魂。而且经过官府的仵作鉴定之后，赵府上下所有死掉的人和动物，那死状是安静从容，且均无外伤。这也就是说，以当时的医疗水平和刑事侦查技术来看，压根就无法判断这些人到底是怎么死的。更加诡异的是，赵府上下全都死光了，但却唯独不见赵灵安刚刚娶回来的新娘子的尸首。这个神秘的女人就此失踪了。而且从这一天开始，这京师只要一到晚上，总有人扬言看到了一个长相凄美、表情阴冷的女子在街上游荡，城里更是不断有精壮的男子不明不白的死去。一系列堪称惊悚的事情发生之后，老百姓吓坏了，是议论纷纷，一时间这事闹的是满城风雨。当然这事不是野史就是民间杜撰，但是明史中的确记载过，在成化年间有狐妖呀、猛兽呀，伴随着一团黑气在夜间出没，还伤了不少人。甚至事情后来越闹越大，都传到了朱见深的耳朵里。也正是因为如此，皇帝意识到民间发生的事情和百姓们的舆论呢，往往更加不可控制，所以皇帝才决定要开设西厂。朱见深建立西厂的时候呢，西厂的厂工是一个叫做汪直的人。当然了，这人也是明朝著名权宦，非常知名，很多影视剧作品中都有体现。
汪直这个人和王振、刘瑾、魏忠贤一样，都是那种呼风唤雨、一人之下、万人之上的专权宦官。但是这哥们论危害性，那就远远不及他的前辈和后辈了。因为汪直这个人虽然也作恶，但是他也有一定的军功，在戍边和域外的事情上呢，还发挥过一定的作用。当然了，作为西厂的一把手，汪直这个人的手段毋庸置疑也是很辣的。西厂的权势那都盖了帽了，别说普通老百姓，他们想收拾就收拾一顿，就是朝廷大员和王公贵族，他们也从来都不放在眼里，说抓起来拷打一顿那就拷打一顿，没打死算你幸运，打死了那就算你活该。甚至说东厂和锦衣卫，西厂也从来不会把他们放在眼里，真要惹毛了西厂，西厂也是照办不误。总而言之，一句话，你问我西厂算什么东西，现在我就来告诉你，东厂破不了的案由我西厂来破。韩人，你听好，东厂不敢杀的人我杀，东厂不敢管的事我管。一句话，东厂管得了的我要管，东厂管不了的我更要管，先斩后奏，皇权特许，这就是西厂，够不够清楚？西厂是有几乎持平于帝王的执法权，但是他们不为忠臣良将站台，也不为百姓伸张正义，反而是频频制造冤假错案，可以说是害人无数。但是我们要知道，这汪直呢毕竟是领导，领导哪有整天自己动手干活的，领导只负责规划一个大方向，西厂具体的一些事情都是汪直的心腹，西厂的百户韦英来负责的。韦英这个人是心地歹毒，手段残忍，他在西厂上班的时候不仅滥用职权，杀害了不少大臣和百姓，还发明了一系列毛骨悚然骇人听闻的刑罚，具体怎么折磨犯人就不说了，反正基本上吧，西厂的监狱钢铁侠进去战甲得损坏，威震天出来也得少俩轱辘。韦英虽然是汪直的心腹，深得汪直信任，但他毕竟只是个百户，官阶太低，是前途暗淡，挣得更少，所以他一直想要往上调动一下。但是处在西厂的这个体系中，如果韦英要升职，几乎就只有一个办法，那就是漂漂亮亮的办上几件大案要案，只有这样他才有升迁的资格。可巧韦英正要升职，还真让他碰上了案。大明福建地区呢，有位都指挥使叫做杨业，这个杨业他是明朝初年名臣杨荣的曾孙，杨荣和杨士奇、杨溥并称三杨，那在永乐、洪熙、宣德正统四朝都是举足轻重的大人物，皇帝跟前的红人，所以杨业也算是名臣之后。本来呢，杨业在福建做都指挥使做得好好的，但是不知道是因为什么原因，竟然卷入了一场人命案中。好死不死，杨业还有个仇家，又跑到官府去状告杨业，告了杨业一堆黑状，那驾驶时必然要置杨业于死地，真叫是命运无常起波澜，净身忽被祸中缠，人命官司惹身苦，仇家重伤亦难安，前程未卜心彷徨，命运多积泪阑干，祈愿苍天开慧眼，拨云见日换青天。杨业只是个都指挥使，算不得什么大官，平白无故蒙受冤屈，他是心乱如麻。杨业一寻思，福建肯定是不能待了，这政治环境瞬息万变，情况是一天一个样，自己不能这么不明不白的就被搞死，他不愿坐以待毙，于是连夜出逃避祸，从福建跑到了京师，躲到了自己的姐夫董瑜的家里。当然这躲是没有用的，你能躲三五天，能躲三五月，难不成你还想要躲个三五年吗？杨业到了姐夫董瑜的家里，他就跟姐夫说呀，说姐夫呀，我一直在你家里藏着，这不是个事儿，我是被冤枉的，我得申冤呢，你看你在朝廷里有没有能说得上话的人，你找找关系为我这案子帮帮忙呗。这个董瑜在京师任何官职居济品，史书没记载，作者不能胡说，但估计也不是什么要员，所以董瑜是思来想去，把人际关系都梳理了一遍，大人物他没找到，只找到一个可以说话办事的小角色，这个人正是西厂的百户韦英。于是董瑜立刻找到韦英，表明了自己的来意，说自己家的亲戚呢，福建都指挥使杨业在老家摊上事儿了，现在官府正要拿他呢，要办他，您韦大人是西厂的，这西厂权力大管得宽，您看您能不能活动活动，救杨业一把。其实吧，这个董瑜的话说的还是比较中肯的，因为他没有直接说跑去贿赂韦英，没有说让韦英拿人钱财替人消灾，或者说让韦英直接把杨业这事给摆了，他没有干涉司法公正。董瑜的诉求是，官府可以捉拿审问杨业，但是董瑜要求官府能够公开透明的来审理杨业，不能说因为小人之言或者仇家的诬告，草草的就把杨业给处罚了。可是董瑜是千不该万不该找韦英，而且还是正缺案子升职的韦英呀，您都到京城了，大可以督察院跑一跑，大理寺转一转，刑部敲敲门，反正肯定会有人受理杨业的案子，但是如果你把这事给捅到了西厂，那么整起事件的性质就变了。
西厂是什么德行？西厂是疑罪从有，宁肯错杀不能放过。你让韦英把杨业给捞着了，他能善罢甘休吗？所以韦英虽然表面上说董然你放心吧，都是亲戚，都是自己人，这事儿肯定帮你处理的妥妥的。然而他前脚送走了董瑜，后脚他就倒打一耙，不仅认定杨业肯定有罪，还给杨业编排了一堆贪赃枉法的罪名，第二天一早就带人把杨业给逮捕了。在韦英看来，如果是普通官员，说不定自己还真要伸伸手帮助一下。这人在官场多个朋友多条路嘛。但杨业不同，这杨业是杨荣的孙子，名臣之后身份地位和一般人就不一样，属于是自带名士光环。如果这样的大臣能让自己给斗倒了给处理了，坐实他有罪，那这将是轰动朝野的大案。所以杨业落到韦英的手里，你有罪也有罪，没罪也有罪。是啊，在韦英的眼里，杨业根本就不是人。作者不是骂街，作者的意思是，在韦英的眼里，杨业只不过是他升迁之路上的业绩。你杨业到底有没有违法犯罪，对我韦英来说并不重要，但没有你杨业这个人，对我韦英很重要。韦英往杨业的身上泼脏水，杨业肯定不承认，但是好汉架不住三面打，韦英在西厂的牢房里把杨业是好一顿折磨，杨业实在是顶不住，只好是屈打成招，承认了自己根本没有犯下的罪行。而且这西厂最擅长刮慢超，搞倒一个杨业还不算，韦英更是利用杨业牵连了一大批朝廷官员。当然最惨的还是杨业，父母亲人妻子妾室有的被处斩，有的被流放，家资则尽数抄没，偌大一个门庭顷刻间被韦英搞得是分崩离析呀。杨家有子遭祸殃，斗学建议惹官堂，京师匿迹求庇护，弃捐相援有真情，受托元妻纾困厄，反成罗网命难成，泱泱大明何所苦，不问前程是问姓名。杨业一案办成了，朝野果然相当轰动，主办这个案子的韦英更是露脸了。一般来说，这种级别的案子让他给办成了，别说百户升千户，就是百户升指挥使，那也是很有可能的。然而韦英千算万算也没想到，自己毒害了那么多条无辜的人命给自己的前程铺路，皇帝却突然宣布把西厂给取消了。别说韦英百户的位子不保，就连权官一时的汪直也被下放到地方去了。这原因也很简单，西厂作恶太多，名声太臭了，架不住朝臣一封一封的弹劾，朱见深顶不住压力，只好暂时把这个机构给取消了。皇帝取消的是制度，但韦英丢的可是饭碗，他被罢免了百户的职务，命运也和汪直一样，被委派到了地方做了个芝麻小吏。命运这东西不可琢磨，对你好的时候呢，让你心花怒放，对你不好的时候，那就跟锤牛一样，哐哐锤你。一般人混到韦英这个地步，基本上也就认命了，一个小吏连官员都算不上，你还想再怎么往上爬？但是韦英还真就不认命，在地方上干了没多长时间，他就玩起了他的老把戏，那就是罗织罪名，诬告别人。而且他这一回他也不是随便告上一个人两个人，而是把一堆人都告到了官府里，理由是自己发现了他们行迹可疑，意欲谋反。谋反这事儿还真是比较朦胧，不太好说。比如天顺年间徐有贞要杀于谦，给于谦扣的帽子就是谋反罪。当然用脚趾头想一想，于少保这种千古忠良肯定不会谋反。但是徐有贞污蔑于谦的话术很有意思，皇帝问徐有贞说于谦到底反没反，徐有贞说义有，到底反没反，义有，那到底反没反，义有，这纯属是耍流氓呀、啊、这。所以韦英状告这帮人，他也说这帮人意欲谋反。以前他在西厂，他最喜欢玩欲加之罪何患无辞的这种把戏，如杨业那样的官员都能被他给弄死，所以他的自信心呢一直很膨胀。但是此时的他早已经不是西厂汪直的亲信，更不是皇权特许的爪牙，他只是一个小吏，他此时的自信心说白了就是一种自负。在西厂待长了，韦英以为外面的世界就和西厂一样，不讲公平正义，没有礼仪道德，他以为大明的官员都和他一样丧尽天良，毫无廉耻，为了升官发财不择手段。可事实上成化年间的吏治大体上还是比较清明的，他跑去官府举报，结果一没证据二没逻辑，很快被当地官府识破。朋友们，这告状没告成，韦英可不是拍拍屁股就能走掉的，因为韦英的这种行为属于是诬告，而明朝的法律规定诬告罪是要反坐的。什么叫反坐？就是你韦英诬陷别人谋反，可别人如果没有谋反，查出来是你埋汰人家，那么你就要承担这个你凭空捏造出来的谋反罪名。所以不管你韦英谋反没谋反，你诬告别人谋反被查实了，那就等于是你谋反了。翠秀心机深隐，狐裘藏奸难尽，笑里露刀光，作恶多端何惧，羞羞羞羞，奸人巧计是终自误。有事
韦应喜提谋反大罪，择日被凌迟处死。这件事儿后来还被朱见深本人给知道了。皇帝拿过韦应的卷宗一看，发现这货实在太不是东西了，此前就劣迹斑斑。于是皇帝要求大臣把韦应之前处理过的案件全部都审理一遍，结果因此而释放和平反了不少冤屈的人。而至于杨业是不是这一批沉冤得雪的人呢？史书没有下文，我们也不得而知。不过有意思的是，朱见深在批示韦应这桩案子的时候呢，有这样一段话：除恶务本，囊者应罪固有死，朕以从轻折掉，而极恶不峻，岂容再赦，以己斩之，仍枭首于被害处，其恶党论罪有差，则污者皆是。明宪宗实录中的这一句除恶务本，千百年后听来仍旧振聋发聩。好了，我是历史其实挺有趣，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点关注不迷路，我们下期见。